我今年45来愣结不了婚。为什么？就是因为这爹娘在这儿，他办的事不，我不都来了，我不能结婚。42了太来么也没谈成，41样太来么结婚也没谈成，去年我43又太来婚，还是没谈成。就是说你跟这个人还是好长时间的，这叫爱情长跑，从那会儿认识到现在也好几年了，是吧？把我这年纪说大了。本期节目求助人曹大姐，邢台临城人，求助事由：40岁上我遇到了合适的结婚对象，由于父母的阻拦，导致现在我45了都结不了婚。他说结婚回老门不举行结婚仪式嘞，但他从保定回来老门嘞，就我他头一天回来就我好赶紧去给他办结婚证，第二天跟杨他都走。他说我说我欠人家别人钱嘞，我说不好我能都忘嘞。是你欠别人钱？我欠了别人8000多块钱，人家家里没钱。人家愿意叫俺把我这8000块钱窟窿当了，人家才给我成。要不人家不老都一年上都给我成了，就是因为这8000块钱窟窿，人家说的是人家不当，说叫俺家人当了，人家都给我成。俺家人他到现在他都不当。我叫你说也公平的，这8000块钱该叫谁当？你干什么欠的钱呢？我从2008年到现在，我这8年时间借的。八年时间借了8000多块钱。那8年时间借的，前几年借的也没还啊，一直拖到这会儿啊。我看，俺这个人家别人的爹娘都是黑子门里最亲最近的人，俺这个爹娘他就不合格，他都对他跟前都没啥幸福没啥快乐，你知道呗？等会儿把我剥削的我不能过。什么事剥削你不能过？每年的俺这一个人分了3亩多地，每年的收入20老不够我吃。我等会儿在家里放牛拐牛，没了牛了一分钱不给我。平常的俺这娘可小气的，没钱了给我20，给我30，给我50，门数都。为这个借的钱。这35。因为你想花点零花钱，他们没人给你。没人给我，他不给我，再要他都骂了。我从24岁养到现在，45了，21年了，我等会儿放牛，等会儿在家里拐牛，放牛给牛割草。这20年了没出来打工。你是说你也辛苦了？你说爹妈该给你个零花钱？在没有的情况下或者少不够你就借钱了，就借钱花的。是这样，他说这是这样吗？一年不断给他，去年卖了牛以后给了他2000块钱，就叫他退了。就那几年一分钱不给我卖了牛了，就最后这回前年是年上来卖了个小牛，卖了6天给了我2000块钱，最后这回给了我2000块钱，那几年都一分钱不给我。不是，你要是给了他2000，好几年给2000，这也不多。就去年卖了那个小牛，给了我2000块钱，100那上一回卖了小牛，卖了7000块钱，一分钱不给我。那是没了这个小牛，上那年我过世的，俺家里没钱，给房子的，家里没有了。零花钱是不断。零花钱他不断，是我能想象别的地方。他给外边借钱，还是确实有这事儿，是吧？有，不是那个他借不借？他爹俺不知道，他爹俺不知道。那你要钱，跟你爸妈一块生活，你要那么多钱干什么？俺娘可小气的，永不买菜。冬天的，咱们天天炒白菜，对对白菜。我就是为我家好买，我好买水果蔬菜，买书，买收音机听，买书看，买吃的，买菜吃，我好这样。就是实际这点钱也没瞎花，是吧？俺这个娘一辈子小气。我身上也有病，20岁养得的这胃病，给他这个眼是结膜炎。姐妹儿我爹也要不顶用，我20岁养在上那边那个土医生那哈，他们骑着车上那扎性针的，扎了50天，我扎了30多天，是俺娘愣给我闹疼，不叫我扎。我20岁养这眼里，扎一回性针5毛，我一共扎了50天性针，这爹娘不给人家一声气儿。他说这事儿有这事儿吗？这病病咋的？我不知道，那个扎个瘤。家说过那会儿不该承认。人家前边那他给我领的婆婆扎，我说不叫你扎了。那就说没这事儿。我闹腾。老医生，那医生上来我正做完。你忘了？我每回从地里回来，上午从地里回来，我光难受，光咳的难受，喝那水光不顶事，我叫我吃地瓜顶事，我等着得换地瓜吃。这个爹他不叫我换地瓜吃，他也不给我气儿。就是因为这，也不叫我换苹果吃，我嚼馍子我就跟他地里那干旱那禾苗一样，得不到水里灌溉，我身上那细胞都萎缩坏死了。我嚼馍子，我对面瘦啊瘦的不嫌长。如果人家整天这么大闺女了，不嫁人，老在家里什么也干，地也种是吧，牛也放。如果这里边说实在，人家是有劳动成果的。曹大姐的父母说，
他们承认这么多年来，闺女在家种地养牛也付出了不少，并且因为家庭条件不好，他们给闺女的零花钱也不是太宽裕。闺女在外面借钱，他们也理解。不过他们说呀，闺女至今结不了婚，并不是因为这些外债。就说今天闺女叫来高义的这个对象，他们都很同意。可四五年了，闺女却一直不结婚。我从家我说你不是离家成了吗？他说我离家成了啊，他们家都来一个上海。我等到他成了，他说我退田的今年我一点已经都来结婚照来。哦，照了结婚照了。哦。这个先生你们见过多少次了？交往五年了，见过交往过好长时间了。哦，就说做普通朋友也等于比较了解了，是这样吗？今天来这个朋友，你叫人家过来了是什么意思？我都给他把那太结婚似的，把那彩礼钱太好。说这个也贵个。我还是愿意给荣耀那个鬼子成。我刚才。鬼子不在了，我都给他咱把结婚事给我谈好点了。不是，那边要是不行了，就告诉人不行了，才能给人谈。哦，就是、不能一直叫他两只船。如果人家那边你说死了，我现在我喜欢上别人了，我不愿意跟你了。你给人家把这事儿退清，说干净，什么事也没有了，你才能给人家定下来，知道吗？你别说那边你也没说清楚，这边你又站住。那不合这个逻辑，知道吗？我知道一个人只能是非一个，带住一个，我知道。你上俺家住，上俺家看过一个嘛？你说月一了，咱俩对对对对。你说月着，你这鬼月呢？要是说鬼个月，你说这个鬼月这个。对呀、啊，这个你愿意跟谁，谁都不干涉不着，但是你必须得思罗清楚。叔这俩人好，我看着。那叔这人我都不敢没谈。听着，叔这俩人好，咱国家是一夫一妻制。嗯。那俩人都好，咱也不能都选择俩。是吧？哦，只能算一个。哎，对了，对了，如果是还是喜欢那个，就给人家说清，是不是？哦，把那个给他说清。啊、说清了，他是不干了，我都给这个太结婚去。曹大姐说，她心中还是更喜欢龙瑶的那个对象。不过曹大姐的母亲说呀，龙瑶的那个对象，人家早就已经明确表示过不愿意再谈了，可闺女却始终不愿意放弃。随后，为了弄清楚对方的想法。曹大姐又拨通了龙瑶那个对象的电话。哦，那就是说你是愿意叫他另再找是吧？你们做朋友就行了是吧？做普通朋友。就是这个情况。啊，那就是说对你们谈了五年的你的女朋友你要放弃的是吧？争取他的意见是吗？我也是希望他过得更好一点。啊，我明白了。就说你们俩就是不谈婚姻了，也做朋友，你也在祝福他，是吧？啊，对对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啊，那好了，我知道了，行，就这样吧，行吗？啊，祝你健康啊！这个电话人家说的这话，你怎么想？你的态度怎么表示就行了？他不给了，我都给他成了。他不给，已经不给了，我给他谈结婚的事。哦，那咱这么着啊。你说的话了，嗯，就人家那边也说了表了态了，你呢也就不跟他谈了，不跟他谈了，完了跟这先生是吧、哦？要跟这先生结婚，哦，是吧？那他这么做可以吗？可以，哦，可以，行，那这么着，那边就放弃了，是吧？哦、要是给人家谈的就好好谈，到了谈婚论嫁了，你们商量你们结婚的事儿，但是咱以后就不跟那边联系了。有一个意思是说。他在家借了8000块钱，他要嫁给你也是一样，你娶他也是一样，必须得还了这个，叫他爸妈替他还了这8000块钱，有这个要求吗？嗯。啊？那你知道这事儿吗？不知道啊，这个。人家叫人家当，人家还是当人家，人家谁也不愿意是这样。不是，你听我说清楚，跟我说清楚。你不是说人家要求你爸妈必须挡了这8000块钱，哦、人家才娶你，给你彩礼吗？哦，是这样吗？是。那你这么说不知道啊？不是，他给鬼子谈的是这，他没给我给我谈说这个，他跟我说这。那到底他知道吗？我可以。那他到底知道吗？是他说的吗？他第一年还了这8000块钱才给你彩礼才娶你。哦，真的是哪一个说的？鬼子荣耀那个人说的。那你不是说人家高义的也说了吗？他没我没说。我就没不该叫人家还，那你该叫谁还？我就没该在叫家里还。
在家里还。我明白了。坏是坏，这里头他说八千块钱包括这里头坏了，这是我当家窟窿。你说人家当人家，谁当谁当谁窟窿？我这是当谁窟窿，人家给我打条的。啊，对，你这个婚姻是吧？你有时候可能怨到爸妈身上，这个也不合理。我觉得你爸妈，你这么大闺女了，你爸妈不一定说非要拦着你在家里，女大不好留，谁家也明白，对吧？这么大了，能哪能老在家里啊？是不是？该走还是要走的。只是你这五年的婚姻，冤再朝前，我不跟你说，起码这俩人，龙瑶一个，高毅一个，是吧？这俩人你自己到现在你就摇摆不定。说说这些事儿在你自己身上，我认为没有在父母身上，是你自己把你自己这个青春都耽误了，明白了吗？我不能怨别人啊！不能怨别人，是不是？也更不能怨你的爹娘，以后跟人过日子去了，该是干什么干什么，不愁吃不愁喝的情况下，不能自个儿在外边私自去借外债。你不知道？听我说吗？再要借的话，也要跟你丈夫商量，需要不需要借，明白吗？听见了吗？不能自个儿去在外边随便借。他就说咱不借钱，咱家有我给你，你干嘛非要去借啊？弄这个麻烦事儿。人家花不清，人都不借嘞。对，哎，这句话对啊，人自个儿还花不清就不借了，记得啊，听见了吧？听嘞。行吗？你嫁走了以后，你丈夫对你好，你家的日子过得好，不能想娘的不好了，也不能想爹的不好，光想想他们怎么养大你，他们怎么好，明白了吗？养不上他爹娘的好嘞，给我同岁人家稍微带来好几万嘞，我过来拜人嘞，我手里一分钱没，还乱了窟窿，我心里不平衡，几个人的地给了二十五万，你给俺兄弟给有十六万。年岁白掉呢，再低两天。给了二十五万，你给了他，你给了二十四万。啊，征地有没有人家的地？要有人家的地，人家要这份儿也是合理的，对吧？我现在账里我根本没亏他。啊，你不亏他，你现在说给人攒的钱了？你给人攒了多少钱啊？给他三万。这么说我来就干。那你征地是挣了多少钱啊？一个人？手里两万四。一个人两万四。那是两万四，你妈说一个人，完了你妈说给上你三万。这老人还不行吗？一个人三万多的，实际上他把三万六万，你什么事儿我跟你办。我告诉你说，咱不要指望这些，咱指望听我说，找一个好丈夫，指望着你们俩亲手去创业去，自个儿挣的钱，自个儿才花着舒服，行？我明白了吗？明白。你同意我这说？同意。哎，看家里边不管怎么样，以后开始你自己的新生活，好不好？怎么好你怎么过，我也愿意早点结婚，行吗？那你们俩商量日子就行了，行吗？我认为也早点吧，都傍老四十了，是吧？